同埋咧，我想問下大家，想唔想聽Chantel喺現場唱歌咧？想嘅話，再大聲啲得唔得？Chantel，咁接住落嚟送俾大家邊一首歌咧？咁咧我都知道咧，好耐冇同大家合唱啦，咁所以第一首送俾大家咧就係 #BFM。哇！我唔會講先唱，一齊唱，因為全部人都識唱，大家一齊唱啦！ 跟他嗰分手伤痛未曾痊愈吗？害怕又想起他，不懂那次温习。始终不开心的你，会随我入我哭吧。让我情绪放下，恨意放下，痛醒吧。孤存因有你在，心情逐渐转。 多少真心话得你未曾无视吗？默契累积增加，讲一半你总了解吗？彼此不掩饰感觉自然才是最好吧。就算仪态放下，道理放下，够坦白。孤存因有你，才学着自己。 分手难以招架。
就回去吧。相爱竟惨变做仇人吗？真可怕。难与他争拗完吗？难与他爱近一下。爱情是这么残忍吗？原来谈恋爱得不到理睬，原来谈恋爱一起不背爱，原来谈起伤害泪流下伴侣可没存在，原来谈恋爱需当出气袋，原来我不该信会被恋爱分手短信折磨心灾，像有人不知道我成如此真惊讶，难怪他早就牵挂，难怪他一直在欺诈。爱情是这么无法讲价，原来谈恋爱等不到悔改，原来谈恋爱全日都有害，原来谈起将来能承诺伴侣可没期待，原来谈恋爱都百变百态，原来我不该正刻被恋爱。当初短信动人是爱，一个人重温得更悲哀。难放下线啊，看他如常更改离场，越冷越有越冷太多伤。原来谈恋爱都必须自爱，原来要改改，连麻木投入中中在。原来谈恋爱应懂得退开，原来说分开会令人伤害。终止通讯，动摇别再，找个人值得我不断爱。无用怕热恋会篡改更多爱。Thank you， 好好听。